师傅啊，照惯例帮我取个名吧。你这么颠就叫祭天吧。非常对啊。降龙为了靠近金身拜入国清寺，主持见他疯疯癫癫，就为他取名祭天。此时一个乞丐被一个人追着打到寺中，乞丐名叫朱大长，命中注定是九世乞丐，对人叫袁霸天，是一香院的老板，命中注定是九世恶人。降龙来人间就是度化他们，改变他们的命运。你个臭和尚也烧掉。我要烧你，你竟敢吹灭我的火。痛了吗？我只是让你了解被人欺负的痛苦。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。我不会生气，我疼你，我爱你，重新做人，乖孩子。不可能！我的娘哎！祭奠让朱大长不要再行乞了，跟他一起回家。可胆小懦弱的朱大长被他吓到，躲在桌子底下不敢出来。祭奠就强行带他回家，可他的家里已经被袁霸天给毁了，并且还在墙上留下要杀他全家的血字。看着儿子得罪了袁霸天，还一副疯疯癫癫的样子，老爹李茂富当场被气死。可祭奠却一点都不伤心。寿终正寝，夫妻到极点了，让我算算，哎呦，下辈子做皇帝啊，已经很不错了。母亲见儿子如此这般疯癫，也当场气死过去。是啊，你要是没做错事的话，应该跟他一块死才对啊。哎呀，他们两个好好的，你们就不要多事。他们俩是鸳鸯蝴蝶命，死也死一双啊。他们俩在下一辈子将会再续未了情，真是羡煞旁人啊。随后祭奠看到虎虎拿着扇子在玩，他一把抢过，心想是成扇，见到朱大长在偷鸭子吃，就施法让鸭子开口说话。我问过他们夫妻俩了。你问过他们？俺们问过你们？没有没有。见祭奠会法力，朱大长十分崇拜，当即就跪下认他做师傅。为了让朱大长做个有自尊的人，他用心想事成善把自己变成朱大长老爹的样子，让他以后不要再去行乞。可效果却不理想，于是祭奠变出一堆金子，拉着朱大长到饭店里准备大吃一顿，让他感受一下有钱人的生活，天养一下他的自信心。可朱大长习惯了唯唯诺诺的乞丐生活，根本不敢对人呼来喝去。面对祭奠的咄咄逼人，朱大长落荒而逃，跑到店门口吃起了路边的哨水，气得祭奠暴揍了他一顿。无奈之下，祭奠亮出自己是降龙罗汉的身份。看我的，这就是我本来的面目，降龙罗汉。有鬼啊！少鸡毛子喊叫的，鬼不是这样子。鬼是这样子的。你不会是真的昏过去吧？哎呦吼，谁听我嘴巴？装神弄鬼，披个被单还挂两条猪糖在嘴上来吓乞丐，你还是不是人啊？你现在人真的不怕鬼啊。而得知祭奠是神仙的朱大长终于有了愿望，他请求祭奠带他到天庭去做一个神仙乞丐。这个请求气得祭奠再次暴揍了他一顿。这天晚上乌云盖月，转世的伏虎恢复了记忆，门神也来到人间。他说伏虎私自下凡的事已经被天庭知道了，为了惩罚这种作弊的行为，天庭派出瘟神下来散播瘟疫，到时候死了多少人全都算在伏虎头上。三人对这样的惩罚愤愤不平。也不晓得什么规矩，你告诉我是哪个下地放瘟疫的？上的吗？大的。上等什么人呢？说呀，我不会讲是你说的。是康乐部啊。康乐部是搞旅游的。康乐部跟会计部有挂钩的吗？哎，会计部是发薪水的。没错啊。糟糕的就是啊，会计部跟宣传部都是拜把兄弟，又好像宣传部跟福利部大家都是要面子。别理他。我回到上面去了啊，你自己小心点，保重啊。上去认个错，行吧。果然夫虎离开不久后，人间爆发了一场大瘟疫，无数人横死。此时一个假装世外高人的道长出现，他说只要村民凑足1200银给他，他就能做法事来消除瘟疫。祭奠一眼就看出他是在妖言惑众，就施法让他脸上长了3块斑点，一不小心就把心想事成的3次机会都用完了。道长看不见自己脸上的变化，还在不停地编造谎言，说做法是需要用一个人去祭神，但是没人愿意牺牲自己。于是众人就把目光聚集到一香院，毕竟那里的女人都是无足轻重的人，不
不过当他们看到怡香院的元霸天时，吓得又不敢要人。而得知是为了做法师解除瘟疫的时候，元霸天还真愿意让自己的人去现身。之所以元霸天肯牺牲怡香院的女人，是因为这些人在他眼里都只是赚钱的工具。瘟疫也确实影响了他的生意，他让所有女人围成一圈，再让龟公在地上转圈，龟公的脚指到谁，谁就是被选中去祭神的人。原本龟公的脚指到一个女人，可女人和龟公有私情，于是龟公把脚指向了一旁的小玉。就这样，小玉被拉到村口准备火烧祭神。围观的朱大长见到貌美如花的小玉便动了心，他想让祭奠救下小玉，可祭奠为了惩罚假道长，已经用完了心想事成善的使用次数，要等到天亮才能再次使用。此时道长准备放火烧了小玉，祭奠就让朱大长掐着点，假装受到王母托梦，连骂假道士三次，他脸上的黑痣就会消失。果然在法力消失时，朱大长连骂了假道士三次，假道士脸上的黑痣就消失了。众人便开始相信祭奠说的话，祭奠要众人放了小玉，可假道士已经点燃了火柴，而街头的井水已经被封了，眼看小玉就要被活活烧死，祭奠只能凭借不灭金身冲进火里去救人。这一幕让小玉把祭奠想象成一个白衣翩翩的英雄来救自己，被救下的小玉直接爱上了祭奠。哎，我不要走。你放心，那些人不会再来烧你了。那些臭男人平时在床上都对我那么好，他们干嘛要放火来烧我？原因是这样子的，那些人来找你就跟坐马桶一样，坐的时候固然是很舒坦，但是绝对不会对马桶有感情的。我不明白。也就是说，请你以后不要再坐马桶了，明白吗？我明白了。你干什么？我要暴打你啊！不要，你真是机性难改耶。我不收你钱的呀。你不收钱我还收呢，你连马桶都不如，你除了会躺下收钱之外，你还会做什么？倒挂也行？不会吧。哎呀妈的，我怎么会跟你谈这个玩意儿？我是说你可不可以换个职业，比如说卖卖豆腐也行啊。那摊子摆门口还是床边啊？小玉听了祭奠的话，还真的做起了卖豆腐的生意。小玉，怎么是你啊？你不但不听我的话，还变本加厉，简直太不自爱。我全照你的吩咐做了。啊，你这个妓女就跟小贩一样当街叫卖，还好意思说照我的吩咐做。没错，我是在卖豆腐。哇，真的卖豆腐啊。哎，快一点，你到底做不做生意了？说好了尬一次才跟你买豆腐的，不尬是吧？那退钱啊。没事没事嘛，走走走。哎，来。多谢你的提醒啊，我现在的生意啊好得不得了呢。虽然小玉用错了方法，但也让祭奠看到他们并不是不愿意改变，并且在这个过程中他还发现朱大长在小玉面前才会出现自尊心。于是他想到一个方法，夜里他进入小玉的梦中，让小玉穿上良家女人的衣服，然后给他演示化解围蝶的过程，并说小玉他也能如同毛毛虫一样变成凤凰。随后祭奠又把朱大长变成一个富家公子，让他拿着金子去找小玉，想让两人能从彼此身上找回自尊。干哪一行的？要饭的。哎呀，原来是你啊。你不会嫌弃我吧？怎么会呢，我看到你就好像看到那个一样。那个呢？是那个叫我来找你的。那个叫你来找我什么事啊？那个叫我来找你买豆腐。有，你坏死了。不过小玉现在心里已经喜欢上了祭奠，而朱大长也不敢做什么过分的举动，两人只是一边磨豆腐一边聊天，以此来消磨时间。与此同时，元霸天回到宜春院，见到祭奠就准备大打出手。为了不让元霸天破坏小玉和朱大长的约会，祭奠化身达摩祖师开始以暴制暴，祭奠就想打到元霸天服为止。可无论祭奠如何打他，元霸天就是不服。祭奠对元霸天的要求也是一降再降，可元霸天却不领情，趁祭奠不注意的时候还捅了他一刀。今天晚上算我怕你了，也让一步，只要你现在不要去找小玉的麻烦，我们的账以后再算。要是我没变身就被你刺死了，你这个混球。我忍无可忍了。就是忍无可忍的祭奠还是对元霸天下不了死手。而此时莲花灯灯油耗尽，祭奠的法术用完了，达摩祖师的外挂消失了，朱大长变回了乞丐的样子。没了束缚的元霸天闯入小玉的房间，将小玉绑起施虐。朱大长不忍小玉受苦，
搬起小板凳砸向袁霸天，结果被袁霸天直接弄死。因为弄不死祭颠，袁霸天就让祭颠眼睁睁地看着他虐待小玉，之后再让人把他丢出宜春院。哎，滚吧！天天说放你一马，你以后当心点。刚才看得真爽啊，眼睛都不眨一下啊！哇，刚才真的精彩啊！九十。